在法庭颁布禁制令影响下，今天香港国际机场呢可谓是前所未有的宁静。不仅如此，就连前一阵子被瘫痪的港铁，今天也恢复了秩序。而这也是我们从6月12号、7月1号一路到现在，观察到目前香港整体反送中示威行动以来，算是最宁静的一次。到底这波和谐是不是只是暴风雨前的宁静，又或者有其他的假象呢？ 相较于今天香港街头一阵和乐融融，今天网路可谓风声鹤唳。因为美国总统川普还特别发了一副 Twitter， 要说跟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来针对香港问题进行讨论。为什么这么突然？就是因为今天美国的这个卫星已经拍摄下来，在深圳的体育馆中心有500辆的军用卡车是已经驻扎，这跟先前网络上所讨论的解放军要进驻香港有一定程度的关系。当然，这也连带让部分的香港民眾針對於香港的未來，另外還有他們的生活有些擔憂。我們來聽聽香港人怎麼說。我覺得其實近排香港嘅氣氛咧，其實都唔算，即係變得比較少少黑暗咗少少。即係你出街，以前可能你唔使驚你着乜嘢衫嘅，即係你着黑色衫就得，白色衫就得。不過你而家可能着啲衫要比較謹慎少少。在這場運動開始的時候，其實警方他還是很針對，就是有抗議的民眾，或者是所謂的黑衣人這樣子。那其實這是警方他們所營造出來的一種白色恐怖。香港人民的憤怒情緒從7月1號到現在一直都還在香港立法會的大牆之上，而除了他們的憤怒情緒，他們現在恐懼的情緒也不斷地在升華，就是因為香港警方的反制程度是越來越盛。這也就是為什麼我們這回採訪不僅戴了安全帽，另外連我們的防毒面具也都準備了。 就是為了呢，在這一次周末的遊行當中，能夠保護我們自己。而今天我們在香港所看到的和諧，會不會是暴風雨前的寧靜？我們也只能靜觀其變。以上是3立新聞記者鄧維潘建華在香港的採訪報道。